Hello? 嗯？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了？你哭了？没有。出什么事了？没事儿。真没事儿？哟，那你可得注意形象了，这可是大庭广众啊，你让人拍下来，登上头条，说知名女主播泪洒山下。你不会是看了什么爱情电影，把自己搞得跟失恋似的？嗯？哟，怎么了？不会是你和俊明？没有，别想了。我本来呢，想出来拍拍照片散散心。嗯，既然碰上你了，那咱俩就一起，我陪你到山顶上走走，好不好？走。走。嗯。好点了吗？不难受了吧？我哪有那么脆弱？你可千万别硬撑啊！别一会儿下山了哭鼻子，让别人以为我欺负你。我有这么爱哭吗？真的不爱哭。我哪有那么脆弱？行，能贫了，说明没事了。梁大美女，那你是决定在这山上过夜呢，还是我们下山找一个小酒馆喝一壶小酒，吃点小菜？嗯，那好，听你的，我们走吧。家了，上去吧。嗯，别再不开心了。谢谢。再见。梁心，我想跟你说，对不起。你不用道歉了。我跟田飞，俊明，我原本只想谈一场美好的恋爱，但是现在我根本感觉不到美好。最近发生太多不开心的事了，我觉得我们两个人应该分开一段时间，各自冷静一下，想想清楚之后的路应该怎么走下去。否则盲目前行，结果只会更糟。这是你心里的想法吗？那好，我尊重你。